欢迎来到英华史记，探索历史的辉煌与智慧。1993年1月，韩国和美国正式宣布将重新展开中断1年的联合军事演习。朝鲜以此为借口，在同年3月宣布退出禁止核武器扩散公约组织。数十年来潜伏的北朝鲜核武问题浮上水面，这是发生第一次北朝鲜核武危机的瞬间。这个危机至今延续了30年。北朝鲜核武问题有很深的根源，有必要从历史的观点来探讨。我们可以深入观察北朝鲜核武问题的渊源，到退出禁止核武器扩散公约组织的过程。金日成是在6.25战争时体认到拥有核武器的心理性威力。仁川登陆战成功后，联合国军虽然进击至鸭绿江，可是由于中国人民志愿军的增援，战事开始逆转。此时，谣传美国杜鲁门总统即将要在中国东北或朝鲜半岛北部投下原子弹。金日成、毛泽东和斯大林都不相信这个谍报。然而，朝鲜居民被原子弹会掉落的不安和恐惧感包围，纷纷逃往南部避难。不少人恐慌地说，美国若是发射原子弹，全部都会死。就算没办法全家人一起逃难，至少儿子要活下来传宗接代。这是当时朝鲜居民们的心声。当时朝鲜居民对原子弹的恐惧感，比今天的我们想象的还强烈。金日成则以另一种角度来解读朝鲜居民对核武的恐惧感。当时朝鲜劳动党对的居民控制相当松散，和现在无法比拟。任凭党再怎么宣传美国绝对无法发射原子弹，不要前往南方，仍无法控制难民们，也无法将他们全部枪杀。金日成只能束手无策地观看难民行列离去，切身体认到核武的威力，不是物理或军事的威力，而是影响人类的心理性威力。金日成下定决心开发原子弹，他就是从这时起执着于核武的。1953年3月，战争还没结束，朝鲜就和苏联签订了核能和平利用协定。至1950年代末期，朝鲜在苏联的帮助下建立了核能研究所。由于美军轰炸，在朝鲜全国犹如同一片灰烬的情况下建立核能研究所，切实地展现了金日成对核能发展的执着。然而，苏联不能容忍朝鲜开发核武，只有苏联能拥有原子弹和核能发展技术，这是社会主义国家内已确立的共识。社会主义国家核能发展所的建造全由苏联主导，苏联甚至控制技术、原料和营运者，并在最后带走核能物质。因此，朝鲜和中国、东欧国家只能派遣研究员到苏联杜布纳联合核子研究所学习核能发展技术，而朝鲜于1956年派遣了30多名物理学家，主要是金日成综合大学物理数学部的学生，名义上是去学习核能发展技术，但他们从党收到的指示是专注在核武开发的学习。这是朝鲜实际开始开发核能的时期。1962年，朝鲜的核子动力研究所在平安北道宁边完工，又向开发核武靠近一步。只是因为朝鲜没有重化学工业的技术和经济能力，连制造一座原子炉都很难。1963年6月，从苏联引进了研究用小型核子反应炉。要想发展核能，一切都不得不依赖苏联。中国虽然也加紧脚步开发核能，不同的是，毛泽东不用再看苏联的脸色，公然反对苏联的核能独占政策，独自尝试开发核武。此时朝鲜虽从苏联得到莫大援助，金日成却选择与毛泽东站在同一阵线。金日成暗地里盘算着，若想和美国战斗，就要各自拥有核武，凭什么由苏联独占？要是拿着枪上战场的中国开发核武，朝鲜也要追随。1963年10月28日，
劳动新闻刊登了社论，谴责苏联是现代修正主义者。社论中有以下这样的段落：苏联单方面取消兄弟国家之间的协议，几乎断绝经济和技术上的合作关系，只自豪于提供援助，把这作为政治干涉和经济施压的手段。当时苏联和美国、英国等持拥核能的国家在核试爆终止协议上已有相当程度的进展，想将中国带入该协议中。表面上，中苏展现出理念分歧的模样，实际是中国反对苏联的核能独占政策。在这种情况下，金日成支持毛泽东，是打算依靠中国的权势想开发核能。1964年10月16日，中国核子实验成功，成为拥核国家。金日成虽然内心痛快，但他了解自己的计划错了。1965年4月18日，金日成访华，在欢迎宴会上，金日成试探性地询问毛泽东，原子弹开发需要多少钱？毛泽东严肃地说，非常高昂，至少需要20亿美金。接着，毛泽东苦口婆心地劝阻金日成，朝鲜不要做开发核武的梦，中国独自开发核能，压力就不小了。像朝鲜那么弱小、经济脆弱的国家，要是制造核武，一定会搞垮经济，民不聊生，这样会无法坚守社会主义。金日成一听，心中不快，但表面上敷衍着回答，我们的意思不是要开发核武。在返回朝鲜的火车上，却召开党政治局会议，说道，你们听见了毛泽东对我说的话吗？未来我们制造核武时，最大的敌人不是美国，而是中国，所以我们得穿越的高山是中国。中国对我们持有核武反对到底，那么就不可能发展核能，因此必须夹着中国往前走。在朝鲜，说夹着往前走是哄骗和安抚的意思。从北京回来后，金日成确信中国无法再协助朝鲜开发核武，回国便制定了严密的策略。这个策略是预计在未来长时间渐进式的推动，大致过程如下所述。首先，要求撤回部署在南韩的战术核武。最初透过中国和苏联请求和美国协商，中苏的反应相当冷淡，只说了一句，美国会听我们的吗？这样草草带过。尤其是苏联，处境更加为难，因为苏联若向美国提出要求，撤回部署于南韩的核武，那么美国肯定会说，苏联也必须撤除东欧圈的核武。苏联就不得不为了欧洲地区战术核武撤回的问题和美国展开协商。然后金日成决定不依靠中国、苏联，自行推动撤回南韩的战术核武计划。这意味着朝鲜要从中苏手中取回核问题的决定权或主权。金日成造访中国后，从1960年代末开始，就以朝鲜半岛的无核化为主张，喊出赞同规划无核区的口号，借以避免美国和中国起疑，暗地里进行开发核武的策略。到了1980年，朝鲜和日本社会党以共同宣言的形式发表了朝鲜半岛的去核化声明。接着，在1985年主张朝鲜半岛和平无核化同年12月签署了核武禁扩条约。金日成的第二个策略是诱导美国对朝鲜发表不动用核武的相关宣言。即使美国宣称会从南韩区域撤出核武，朝鲜却无法确信。再说，就算成真，是否意味着朝鲜脱离了美国的核武射击范围呢？更为肯定的结论是，若美国不承认朝鲜政权，也不表态禁用核武，那么朝鲜就不得不自行开发核武了。朝鲜确立了这两项策略后，就预备暗中发展核能。假使没有发生苏联的解体危机以及海湾战争爆发等情况，朝鲜的核能开发或许早就顺利进行了。美国于1991年2月在海湾战争中获胜，
为了防止核武扩散，设下了极重大的外交安保课题。此时，苏联彻底垮台，而关于分散配置于苏联15个联邦共和国的战术核武，美国希望能集中于俄罗斯进行废弃。这项作业朝着美国期盼的方向发展之后，美国才逐渐专注于解决朝鲜持有核武的问题。金正日试图安抚想处理朝鲜核武问题的美国，最重要的是尽可能拖延时间。金正日采用的战术是利用南北会谈缓和美国的施压。每当朝鲜陷入孤立和危机，就立刻打出南北会谈这张牌。结果，在1991年7月30日，由南朝鲜当局发表了韩半岛无核化方案。美国则就美国防止核武扩散的层面，于9月28日撤回配置于全球的战术核武。朝鲜和美国各怀鬼胎，但首先于韩半岛无核化的名义下聚在一起了。12月13日，由南北总理签署了南朝鲜基本协议书。12月31日，南朝鲜当局协议了朝鲜半岛无核化共同宣言，发表了共同声明。1991年协商无核化宣言时，最大的困难是如何挑选视察项目。南方主张指定视察项目，北方则顽强抵抗，说这是蹂躏自主权。最后在无核化宣言上定下了在视察方挑选之项目中，经双方协议后决定视察项目的折中方案。视察范围缩小为双方协议的项目。朝鲜外务省崔宇镇副相因而获得金正日的表扬。外务省内将韩半岛无核化宣言评为学生和教授事前协调大考试题后才举行的考试方式，这可说是朝鲜的胜利。当时没有核武，也没有核试爆场的朝鲜，为何如此反对美国和韩国提出的强制视察概念呢？在南北会谈当中，南方听说视察的一方要取得视察项目的选择权限后，试探着说，朝鲜外务省签了约定，未来无论如何都要由国际原子能总署公开宁边核能设施，因此应该能够同意南方的提议。然而外务省顽强的主张，若将视察项目的挑选权限交给韩国，最后甚至可能提出参观政治犯收容所的要求，因此绝对不能交出视察项目选择权限。未来北朝鲜核武废弃的最终阶段要透过国际原子能总署验证。然而朝鲜内部有很多政治犯收容所以及金氏家族才能使用的特殊地区，因此朝鲜无论如何也不接受国际原子能总署。国际社会用冠冕堂皇的无核化口号诱惑，然而美国并不这样做。美国对于朝鲜核武开发始终保持着疑惑并不收回警戒的目光。结果美国是正确的，金氏父子没有丝毫放弃开发核武的念头。这在之后透过劳动新闻发布金正日的若是我们在战争中输了就毁了地球发言中得到证实。苏联宣布正式解体那一年的12月25日，金日成召集了人民军干部和抗日革命斗士，这样问道：现在连苏联都垮台了，中国也会依附南朝鲜，为了我们该如何实现祖国统一？南朝鲜和美国若是攻击朝鲜，单靠我们的力量能够获胜吗？你们就坦白说吧。军干部们和抗日革命斗士们回答：首领大人，请您不要担心，我们数十年来准备了祖国统一，我们一定会赢。金日成接着问：我们不是有过祖国解放战争、625战争的经验吗？战争不会如我们所愿，如果我们输了该怎么做？你们回答。当大家都面面相觑不知所措时，金正日从位置上起身，高声说：首领大人，若是我们在战争中输了就毁了地球。此时金日成拍案叫绝，心满意足地说：这就是我想听到的答案。万一我们在战争中输了就毁了地球，我们不需要没有我们的地球。
朝鲜劳动党从隔年1992年初在内部进行演讲宣传，目的是在全党范围内营造朝鲜不得不进行核武开发的氛围。1992年1月，韩国和美国发表宣言，在同年终止联合军事演习。同月，朝鲜和国际原子能总署签订了核能安全处置协定，允许核视察代表团访北。同年5月，朝鲜将和核物质设施有关的最初报告书交给国际原子能总署。到此为止，看似所有一切都依照韩半岛无核化宣言进行，美国也不会再施压。可是问题却从朝鲜提出的最初报告书爆出。朝鲜在报告宣称，国内只拥有90克的铀，但美国提出疑问，指出朝鲜早已萃取出10到14公斤的铀。美国威胁，朝鲜若不愿意开诚布公，这就成了开发核武最明确的证据。国际社会施加压力，要朝鲜阐明关于铀数量的问题。这个问题是有根据的。朝鲜核子动力工业省的核专家们认为，核物质计算是相当复杂的问题，就算隐藏一定量申报，也能顺利骗过国际原子能总署和美国。这或许是金正日打的如意算盘。外务省对核子动力工业省的预测抱持疑问，并且展开争论，但是无法违背金正日的指示，只能将隐瞒了铀数量的报告缴交给国际原子能总署，这才让问题爆开来。金正日大发雷霆，怒骂外务省无能，偷鸡不着蚀把米。首先倒霉的是负责和国际原子能机构接触的条约法规局。条约法规局的吴昌林参事、副相级被处决，祖国统一担当局局长崔宇镇被发配集中营。崔宇镇负责与南韩无核化宣言的履行以及联合军事演习终止问题。他主张，若接受无核化共同宣言，即可缓和美国的施压。危机愈演愈烈。1993年，韩国和美国宣告从当年起重新展开联合军事演习，要求朝鲜接受核视察。对此表示反对的朝鲜退出了核武禁扩条约，发生了第一次朝鲜核武危机。1993年7月，在日内瓦举行北美高峰会，美国威胁，若是朝鲜不接受特别视察，那就只能走向战争。美国代表团团长加卢奇说，尝试避免两国之间不愉快的武力冲突，努力到最后终究失败了。参与会谈的江西驻外务省第一部部长等朝鲜代表团，表面上虽然没表现出来，但是怀抱着战争是不可避免的心情回国。由于朝鲜不屈服，因此终究只能走向战争意图。金正日把江西驻叫去，逐一追问加卢奇的言语和行动。金正日此时确认美国有强行战争的意志，相当不安。朝鲜的实质统治权在金日成去世10多年前就已转交给金正日，此时金日成无疑只是个傀儡。在日内瓦的北美会谈决裂后，美国克林顿总统推动了打击宁边核设施的计划，情势演变为一触即发的危机。此时，美国前总统卡特公开表示会进入朝鲜解除危机。1994年6月举行了金日成卡特会谈，卡特向金日成表达美国关于中断对北制裁、提供清水反应炉的意愿。由于卡特的斡旋，促成了南北高峰会，然而金日成却突然过世了。总之，金日成死前和卡特会谈是有成果的。同年10月，在日内瓦采用了朝美基本协议文，这就是朝美核框架协议。协议规定，朝鲜约定放弃核能开发，韩国和美国给予朝鲜经济补偿并保障安全，持续推动北美关系安全的高峰化和南北对话的内容。第一次北朝鲜核武危机就这样落幕了。然而大家都很清楚后续发展，朝美核框架协议只是朝鲜缓兵之计。
金正日对前去日内瓦协商的江西驻下的指示是：我们需要的是时间，争取时间吧。从一开始，金正日就无心遵守协议，策略只是要争取时间。有个实例可看出参加协商的朝鲜态度有多狡猾。韩国和美国约定的经济补偿核心是在朝鲜建造清水反应炉。朝鲜和美国立刻就着手与清水反应炉的协商。清水反应炉协商由电力工业省专家参加，他们听到朝美核框架协议内容后，抗议说外务省的协议是错误的。如果收到建造清水反应炉的协议，那该怎么做？要拿什么钱来盖变电所？要如何筹备核燃料棒或是送电设施？协议文内没有相关内容。关于变电所的建设和送电设施，以及核燃料棒的购买要获得南朝鲜或美国支援的约定，才能算是完美的协议。需要重新协商。外务省此时回答，这是为了争取时间的诈欺。不懂就什么都不要说。外务省内没有任何人相信朝鲜会遵守朝美核框架协议。到此时为止，朝鲜对外宣传我们的目标是朝鲜半岛无核化，而非核开发。然而内部的想法却完全相反，是无条件拥核。感谢您的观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请记得订阅、点赞、分享，并打开小铃铛，随时关注我们最新的历史故事。下期再见。